对。陈奕晨呐。哎，陈奕晨，对哦。哎。那标是对卡。他说刚才说今天来加油。有啊。有。我们先确定这边，然后我去看一下，我去看一下。看一下，我们这可以掉头。哦好，是激动的下不来而已。因为没有，是因为不敢。不确认这边是不是的，因为找很久。啊，你们打电话给我，他们给你电话吗？有，他说在这边都有，想说我找到1号的嘛。1号的，你要找到1至2号，找不到。找不到。找不到。进去里面，然后再问那个欧巴桑，他说那个我们要找一下1至2做那个工程的动物，就我这一家。对。很多人找不到啦，你要打电话给我啦。那我想说看到，然后先停在外面，就下来问一下。我刚刚看到有一台车停在那个围墙下面，是不是？对呀。他想说下来确认一下，然后是有事再开下来。好。打电话给我会比较好找啦。我想说，走出去外面马路上。没有，我想说这边如果下来问，如果真的找不到，我就要打电话给你，叫你来带我过去。但这个底线目标他怎么走？啊，他是有时候啊，之前有一个客人啊，他用那个，你们开车不会用导航。导到那个处理里面，我说你要打电话来跟我讲。一般这才一定要先找1号啦。1号啊，你那个这里很乱。哎，这里我知道这里很乱，因为你导航找不到这个住址的话，打电话也找不到。那我想说先找1号看看，找到1号可能在这附近而已。因为他的这个号码有的哈，2家是。你还有双潭村，11里，啊，你后面还有一个双连潭，1至2号，它要分开了，对不对？有一个是2家，有没有？2家同一个号码。